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 K Power。K Power 它其实是刚刚突破了这一个下跌趋势线，这条它这条，也就是在这一个支撑线呢，这条支撑线这边来一个止跌回升，弹上去，现在呢，它很明显呢，它的这个下一个主力呢，就是这一个筹码峰这边，这个呢也是对应它这个20天均线呀，也就是说它的下一个主力线就是20天均线呀。很显然呢，它是不可能一下子就突破这一个套牢盘的，太多了，OK，不可能，它不可能突破的，它肯定会出现一个第二只脚呀。这个第二只脚会在哪里呢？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们只有等到它出现的时候才知道在哪里呀。但是我很肯定的是说，这个60天也好，20天也好呢，或者是这个筹码峰也好呢，全部都是一些很大的这些筹码主力下来的呀，主力重重啊，可以这样讲呀。第一关呢就是20天均线呀，所以如果你要有意识要进场的话呢。我认为呢，最少要安全的话，最要少的要等到有第二只脚还要露出现的时候再考虑呀。如果要抢反弹的话呢，这个是已经是有点冒险了。最多你是买在20天均线突破20天均线卖上去，但是这边60天这边时候，0.5左右呢又有一个阻力，都是看你个人的操作方法吧。我是比较偏向的。Higher low，Higher low，OK，OK，这个是我 YouTube 群呢里面的一位会员所问的股，如果你也是想问向我问股的话呢，可以请我喝杯咖啡，谢谢大家。